小卡以流浪汉发型现身时装周，面对镜头显社恐，他被拍到眼神闪躲，有点手足无措。NBA 漫长的休赛期还在继续，作为快船队核心，科怀莱昂纳德以往一到休赛期就仿佛销声匿迹。不过，随着他今年夏天受邀出席巴黎时装周看秀，我们得以更多见到关于小卡的动态。与每年夏天一样，莱昂纳德一到休赛期就不修边幅，他再次以如同流浪汉的发型示人。虽然莱昂纳德多次上身奢侈品牌的服饰，但这样时尚的穿搭还是与他粗犷的外表显得格格不入。有趣的是，莱昂纳德还被拍到面对诸多镜头拍摄时社恐的肢体语言，只见他在镜头前眼神闪躲，社恐属性一览无遗。而且小卡这期间还有些手足无措，他无处安放的双手只能在裤兜外沿疯狂试探，最后才勉为其难确定最终的摆拍造型。虽然莱昂纳德平时与队友相处会展示有趣的一面，但他在公共场合现身还是会内向。要知道，莱昂纳德曾在被镜头抓拍时故意盯着平板，以此化解尴尬。